掌声有请这一队，有请。男嘉宾小涛24岁，来自北京，是一名销售。女嘉宾小杨24岁，来自新疆，是一名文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欢迎两位哈。这个，你女朋友说你是个妈宝男，你认吗？我不太认可。不认啊？怎么就是妈宝男了呢？我是觉得他这个人在生活当中特别没有主见。比如说？就说一些小事儿吧。我们俩就是有一次，因为大学毕业以后一直就是两个人自己租房子住。有一天呢，我们家里就是电视机坏了，然后他在家，我在上班，他就给我打电话，我就说那你就找人修呗，我觉得这是一件很小的事情，就没有必要打电话。然后他呢就先给我们那个房东打电话，然后又给他朋友打电话，后来又上网查资料，然后就众说纷纭，他自己就没拿定主意。然后直到我下班回来，这个电视还没修好，还是我打电话找了一个维修工来，这事儿才算解决了。我觉得我上了一天班挺累的了，回到家里面还要为这点小事儿操心，就觉得如果以后我们俩生活在一起，大事儿小事儿都得我来操心，那我岂不是得累死啊？嗨，这个只能说明他做事犹豫不决呀，并不能说明他没主见，是吧？当时没他说的那么夸张，因为我在家看电视的时候，电视突然间黑屏了嘛，我以为可能是他弄的，就跟他打一电话，我就问一下，他不知情。然后这个房子又是房东的，我怕就是我要是自己修的话，小毛病修成大毛病就不太好了嘛。然后我就上网找了一下那个资料，我也没弄好，这时候刚好他回来了，看我还没弄好，他就生气了。行，还有别的吗？就是我们俩刚毕业那会儿，基本上4-5月份的时候，我们同学他们就已经找好实习单位，到6月份的时候大家都转正了，但是他就足足拖到8月份才正式入职。为这事儿我就跟他吵过几次，他就跟我说我投简历了呀，但是没有公司联系我呀。就是我觉得他说的这个就是一个借口，其实他真正的想法就是等着他家里给他安排一个工作，他想等着他妈给他找个工作。包括他现在上班的那个公司也是，就是他妈托朋友的朋友给他找的。没你说的那么夸张吧，当时大学刚毕业，我也特别迷茫，不知道往哪方面去发展。那个简历我确实投了，但是他们那公司压力都特别大。我能平常就是自由惯了，我比较喜欢一个安逸的一个人，我不想就是吃那么多苦，你明白吗？不是，我觉得既然你都已经决定跟我一起留在北京了，你就不能像我一样，如果我找不着工作，我都觉都睡不着，饭都我都吃不下。不是我不愿意吃苦，是我不想那么大压力，你明白吗？每个人都能吃苦，每个人都要承担压力，每个人都去打拼，就别人都可以，就你不行吗？还有一次就是我们两个同学吧，给他介绍了一份工作，那个工作就是在一家公司做电话销售，要经常就是要跟客户去打电话沟通啊，可能要加班多一点，但是月薪10000多。我觉得这个对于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来讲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机会。但是我跟他说了这件事之后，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给他妈打电话去，然后他妈说儿子这个工作挺累的，要不你别去了吧，他就真的没去。你还是太单纯了，哪有刚毕业的工作就10000多的呀。我给我妈打电话是有原因的，我觉得我妈妈她说稍微那么久了，她肯定有她的经验嘛，对吧？我给我妈打电话就说了这个情况，我妈说孩子你这刚毕业，你说工资10000多，说出去你自己信吗？然后我妈妈说可能会加班，怎么不信呢？别人都一个月都能拿着10000多，你是吃不了那份苦。你是真见着别人拿那个钱了吗？人家只能那么说而已，就骗你过去。可是你去尝试了吗？你连试都没有试，你怎么知道人家就拿不了这10000多呢？姑娘说的第一反应，可能我老了，我第一反应什么工作啊？一个月10000多接个电话，我真是第一反应。就是电话销售，然后就是跟客户打电话。销售什么呀？这得利润多大呀，就打一电话的销售，得一排销售，一个月10000多。没有，他们那个公司是一个英语培训机构，就是跟家长啊什么跟学员这个其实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可以怀疑，但是后面你说的对了，要再了解嘛。对，这个都不重要，就这一件事儿就跟妈妈商量一下，不算妈宝男孩子。还有他那个上大学的时候啊，他妈送他来上学，然后就在学校附近租了一个房子陪读了他一个月。我真的觉得挺夸张的。我第一次出远门来北京上大学，周边的环境我都不适应，我妈妈担心被别人给骗到，把我送到北京之后呢，就在北京陪了我一个月，教我应该怎么样跟外人打交道，就怎么样来生活。我觉得我妈妈做的没有错呀，妈妈这个完全是关心我嘛。可能是因为我们俩家庭环境就完全不太一样吧，我父母从小就教育我，就是
自己就是要学会独立，尤其是去大城市生活，肯定是要第一就是要锻炼自己，学会自力更生。这个，后来他不是也独立了吗？他妈不就住了一个月就走了吗？他不是就跟你谈恋爱了吗？不是挺好吗？我觉得就他妈一些事儿，大事小事都得去干涉他，都得又关心的面面俱到。关心他也就算了，我们俩在一起之后，他妈把这种关心更是转移到我们俩身上了。有一次我看见他跟一个女生发短信，就是聊天嘛，挺暧昧的，然后当时我就特别生气，我就跟他为这事吵了一架。他妈知道这事儿以后啊，就给我打电话，就说，哎，小杨啊，我们家小涛是开玩笑的，你就不能大度一点吗？你别跟他计较了呗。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平常我们俩住在一起，他每天都要跟他妈打电话视频，他的生活中一点一滴的小事他都要跟他妈汇报，包括他们家也是，他妈每天都要说，哎，我们家小狗狗今天怎么样了，你爸爸今天喝多酒了，也要打电话跟他汇报一下。然后动不动我们俩有一个什么情况，他妈就在电话里说，又没有我出马呀，什么事儿他妈都要来插一点。我觉得他妈又不懂我们俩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是是是是是。而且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他的错，他妈打电话过来那个意思就是把责任都推到我身上。确实是你干的。不是，他总是先入为主的以为是我搞暧昧，那次是因为同事，就是重点不在于暧昧，重点在后来凡事跟你妈汇报那件事。其实我也没有跟我妈说，他自己气不过发了一个朋友圈让我妈看见了，我妈给他打电话。你当时也跟你妈说了呀，就是你妈。我跟我妈妈说是因为我觉得你情绪不稳定，想让我妈妈来哄一下你，毕竟咱们两个是年轻人，如果咱们俩因为感情吵架的话就容易走极端。你哄不了她，让你妈哄啊。她平常就特别强势，就是我哄不了她。不是，我觉得我们俩的事儿我们俩能不能自己解决呀？这个你妈懂我们俩之间的感情吗？你妈懂吗？我妈能理解。我的天哪，这儿子真是养得好。行行行，这妈妈看来是离不开儿子。他妈就是什么事儿都要管，第一次见面啊就问我，你们家几个孩子呀，家里房子多大呀，父母都是干嘛的呀，父母收入有多少。我就觉得他妈挺势利的，但是他跟我说我妈就是关心关心你，想多了解了解你。后来呢，到去年七月份的时候，那个时候他还没找着工作，但我已经找着工作了。刚开始工作嘛，月薪也不会特别高，就四五千块钱。然后他妈来北京之后呢，就问我说，哎，小杨，你公司多大呀？公司有多少员工啊？公司在几环呀？你一个月工资多少呀？然后我听了之后，我就如实说了呗。然后他妈就说，哎，小杨，你这个工资不行啊，要不然你这样吧，你跟小涛一起回老家吧，我给你介绍一份工作，你别干了。后来他妈又跟我说，要不你去读个研究生吧，你读了研究生之后，以后你找工作可能会比现在好一点，而且对你们俩以后也有好处。我觉得就是他妈嘴上说对我俩有好处，可心里其实就是觉得自己的儿子是最优秀的，什么样的女孩都配不上他儿子，我就应该学历比他高，家境比他好，什么都比他好。我觉得他妈对我的要求比对他的要求都高。哎，想多了吧，孩子，你不是老人吗？就是想多了，还是你妈就看？我觉得他就是平常特别的小心眼，斤斤计较。他妈跟我说这事儿的时候，真的就是想多了，你知道吗？当时我妈来北京玩的时候嘛，然后就咱们在一块吃饭，头一次见面，我妈就跟聊家常似的，问问你的家庭状况，关心你嘛。你觉得我妈特别势利？你这样说话特别伤人，你知道吗？你的良心不会痛吗？我妈只是关心你啊，你怎么说她势力呢？就第一次见面对吧，她妈妈问问我家里情况很正常，可是没有必要问的那么仔细吧。有必要问的我父母收入多少，我们家多大平米的房子，有必要问到这种程度吗？意思就是如果你觉得我们家条件不好，那就别跟你在一块了呗。害怕你以后跟我结婚了以后就带着个拖油瓶，我们家条件不好就拖你一辈子。你妈就是这个意思呗，说白了。你既然能想那么远，那你为什么就能理解我妈的她的那种心情呢？关心我，她也会关心你吗？因为你是我女朋友，换做别人她肯定不会关心啊。对，你妈关心我，我能理解，但是我觉得这种关心已经超过一个度了，真的挺不礼貌的。你能不能独立一点？不要以后什么事情都依赖家里，什么事儿都让你妈给你做主，能吗？如果再这样的话，我真挺累的，我不知道以后，挺可怕的。大学毕业之后，我已经开始学着独立了，但是他每次还是就是特别的像严格要求他自己一样来要求我，我再慢慢的改了已经，但还是觉得我不行，他还是对我不满意。我觉得他如果要改，最起码首先要做的第一点就是跟他妈妈说，不要总是什么事儿都去
替他拿主意，替他做主。我觉得他听到现在，他妈也没替他拿过什么主意。像他找工作这个事情吧，我一点都没有看到他很积极的去为自己的事儿操心，他就是等着他妈妈给他安排一份工作。现在他的工作是他妈安排的。对。所以你看不上他这点儿，小伙子把工作辞了，重新自己去找一个工作。他自己根本就找不上工作，就算找一年两年，他也找不上一个工作。哎，你当时喜欢他什么呀？你这么独立一个女生。其实他也有很好的地方。是什么好呢？他很勤快，然后我们俩住在一起的时候，就家里边的家务啊什么，他都会做很多。会做家务啊？对，而且他也很细心，很贴心。还很听话吧？不能说是挺听话的吧？听不听话嘛？挺听话的吧？对嘛，在家听妈妈的话嘛，不在家的时候听女朋友的话嘛。可是我觉得他现在也是就听他妈妈的话比较多。是不是说小片里面说什么要离开北京回老家是吧？对，我们妈一直觉得他在北京生活压力特别大，也不是您看起来。所以最核心的矛盾是这个要听妈妈的话回家了是吧？其实我答应他了，我说就是因为我觉得现在。你回不？我回啊，我就你跟他一起回家。对啊。那你还说什么回家不就得了吗？不是的，他们现在不走，他现在。我现在就是我们俩还年轻，我觉得可以在北京先锻炼锻炼，过两年吧再回家。因为一回家他妈也是就是房子给他买好，车给他备好，就这样就没什么意思了。我觉得就是没什么意思，就把车卖了，姑娘同意跟你裸婚是吧？不是，不是啊，就是。不是你较什么劲呢？其实我就特别想让他跟我一块回家嘛，因为他在北京，他这么累的话，就每天你这么上班的话，在北京北漂，你拼得头破血流，过几年你不还得走吗？与其这样，还不如现在直接跟我轻松一点回家呢。啊，我觉得他什么事情都要他妈妈帮他去做，现在我们俩在北京，他都要这样。那如果我跟他一起回老家的话，肯定什么事儿。就是等于说是跟他结个婚，还得附带一个婆婆呗。有什么事儿，他妈妈肯定都会来插一手，都会管着。你是不是觉得说，其实这个男人呢，也挺勤劳的，也挺听你话的，家庭条件也还可以，总体来说这男孩条件不错，就差一点，他要是特别有主见，能跟我一起闯，该多好。我们俩要闯出来了呢，就可以摆脱家庭。万一我们要闯不出来呢，背靠着他们家那棵大树，我们还可以幸福的在一起生活，是这么想的吧？对。哎呀，世界上哪有这么好的事儿啊？他要是那样，也就不会那样了。所以老师们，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先问一下小伙子，你觉得自己是马宝男吗？我觉得自己不是，只是听妈妈的意见多一点而已。你觉得不是？那你觉得什么样的状态才算是妈宝男？就是每天跟妈妈黏一块儿，什么事儿的话必须得妈妈来做，但我并不是这样。姑娘，其实我们看问题通常是要两面看的。你刚才也说了，他有很多优点，这也许是他和他妈妈比较亲近所带来的一些优点，比如说相对比较乖啊，比较本分啊，比较贴心啊，这是他的利。弊就是你觉得他不能够完全和妈妈情感精神上独立，完全和你那么接近。但是你有想到过没有，正是因为他这样的状态，才会给你现在一个情感上安稳的感受。刚才你在台上说爸爸妈妈都把这个房啊车准备好了，我们根本没有自己表现的机会，你心里很清楚，因为他家里人给你们准备了相对于来说安稳的生活，你才有底气说咱俩闯去吧。你心底深处其实是认可他的这个状态，那就不要在思想上或者是语言上再去纠结了。不要一面说啊，我要拥有这个男孩的温和，拥有他家庭的好条件，我不行，我要独立，我不能依赖长辈。你要那么独立，你就去找个和你一样的人，你们俩一起独立奋斗去呗。家里金山银山我不看，你没选呀。说明你内心深处还是渴望有这种来自于父辈母辈给你们带来的安全感。小伙子，你说你自己不是妈宝男啊，但是内心深处其实我觉得你确实是和你妈妈特别的近。这个呢有好处，你可能会更多的听从老人给我们的建议，因为毕竟父母比我们经历多，但是过度听从于他们的建议
会让我们不独立，以后真正爸妈给了你机会，你站在那个平台上也有可能摔下来。所以女朋友希望你独立起来，我觉得是应该的。哎，还有一点我一定要跟姑娘说啊，不要和自己爱的男人妈妈去争这个男人，那是那个女人亲生的骨肉，你跟他争没有意义，因为那是生他养他爱他的人，供你们参考，谢谢。姑娘，我想听听你对他的评价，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在我看来，他的母亲应该是你学习的目标，做得比他更好，你说呢？就这样吧。姑娘，不要轻易的给人贴标签啊。苏东坡和苏小妹的故事其实早就告诉我们这个原理了，别人在你眼中是一个什么东西，其实你在别人眼中是依然是这样的，所以你不要轻易的去给他贴标签。你看今天给他贴了一个标签，我看所有的老师好像对这个标签都不是那么在意。能不能解决，钥匙在你手里，不在他那儿。有些男人啊，一辈子长不大，你要不想要你就走，好不好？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小涛，其实从咱们两个上大学一直到毕业，我一直都挺感谢你一直在我身边陪我这么久。我以前也想过以后肯定会跟你结婚生子，真的想过很多次。也许我的性格也有问题，我也不知道你以后能不能变成变稍微改变一点。如果说这些问题会一直成为我们俩之间的阻碍，那可能我们确实需要好好考虑一下我们之间的关系。我们风风雨雨走过三年了，我早已经把你当成我的亲人，如果以后你还是那么强势的话，我觉得我们以后可能很难相处下去了。谢谢两位，请回啊。来，请关门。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乐视视频、 PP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这个抉择是有看头的。慢吧，请见证。谢谢谢谢，请回，谢谢。